咱们来接着往下看啊，就是说接下来咱们要来看一下，在这份数据当中啊，它缺失值的一个分布情况，以及呢它单变量啊之间的一个分布是长什么样子的。首先啊，还是这些库啊，这些库跟之前一样，这里咱们就不说了。唯一多了一个东西啊，就是说，一会儿啊我们要画一个地图，然后有这样一个库啊，可以是就是说，咱们这里不是有一些 country 嘛，有一些国家的因素。然后呢，就是我想对比一下，就是在整份数据当中啊，哪些国家在某些变量上它是缺失的，或者说在哪些变量上它值比较大，这些啊我们都可以在地图上给它画出来，就是说，有这样一个库，然后这个库啊其实也是很简单啊，就是对于这些库的安装，我们直接打开那个 prompt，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，直接打这样一个命令就可以把这个库给它装起来。一会儿呢在用的时候，大家就可以看到了，它可以帮我们把这个地图啊给它画出来的。然后下面啊，咱们就来一个一个去说吧。在这里啊，首先我们要对一个数据的质量进行一个评估，还有分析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呢，我们拿到手这个数据啊，我要评估一下它这些缺失值是为什么缺失，或者说这些缺失值啊分布的一个情况是长什么样子的。那对于这些值来说呀，我们可以做一些事情，比如说，在一些分类属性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些区分的一个基数啊，或者是评估的一个啊，就是一些基数的值。然后在数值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些最小值啊和最大值，以及呢，我们还要对一些样本，就是我们要对它进行一个抽查，还有切片当中啊进行筛选一下。那这里啊，就是说啊，原始的 EDA 当中啊，在我们探索性数据分析当中，它对于缺失值啊，其实，它有一些评估的标准，这些评估标准啊，都给大家列出来了，是直接啊，在网上给大家复制下来的。那其实啊，它说了这么多啊，唯一一点就是说，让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数据当中啊，缺失那部分是怎么一回事啊，需要把这些东西啊，了解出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咱们就一个来看吧。首先啊，就是咱们上节课不给大家讲过一个库嘛，就是一个 missing 这个库。用 missing 这个库啊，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就可以把数据当中缺失的一部分的值给它拿出来。比如说，现在呢，我把这个 recent 啊给它拿出来，然后它是一个时间的切片。我们只看啊，在这个13年到17年之间的一个数据的一个变化情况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就是看了一下，把所有的这些值啊都拿出来了。然后我们观察到的一个特点就是说，在数据当中啊，其实大部分列都是存在着一些缺失值的，但是缺失值啊，它不是那么严重。这是啊，从1到199个国家嘛。但是啊，对某一些指标，我们来看，中间啊有一些指标它是完全缺失的吧？对于这些完全缺失指标啊，我们需要给它去除掉了，因为里边的值啊实在太少了，我们到时候用啊是用不上这些指标的。然后咱们再来看啊，就是说现在在这里啊，我们先大致的了解一下，对于这60来个指标啊，它的一个缺失的一个情况什么样。咱们上节课给大家说过这个库了啊，这节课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结果，就不跟大家来说一下这个具体的库啊，它是怎么去用的啊，大家应该已经比较清楚了它的一个指标。然后啊，咱们就来举这样一个例子吧，就是说，现在我看了一下，就是说，现在在我可利用的一个，就是说这里我们来看，它都是可利用的一些资源吧，这里大部分都缺失了。那我想来看一下它缺失的一个情况是什么样的，比如说，现在我找出来了，就是拿出来其中啊，就是缺失的一部分。我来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对于我所有的一个水资源的一个总量，它缺失的一个情况是什么样的？在这里啊，我就画这样一个 matrix 图，然后打印出来结果，就是说，对于所有的国家来说呀，从这个58年到这个17年啊，大部分国家，我们来看这里是不是绝大多数国家，它都是一个缺失值的。也就是说，对于这个变量啊，它统计的不是特别好，所有的值啊，大部分情况下都会出现这样一个缺失的情况。然后呢，到这个13年和17年啊，就是说到近期的时候已经不开始统计这个指标了，那可能啊由于一些外界的因素的影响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指标还是蛮重要的。现在这个指标啊，它的一个值是给它缺失掉了。那对于啊缺失掉一个值，就是说现在啊只是对于这个水资源总量，只有极少数的国家才拥有这样一段数据。那所以说对于该部分数据啊，我们就没办法去利用了，我们直接给它删除掉就可以了。对于我的 data frame 当中啊，我就是去掉啊当前这个列，就是保留啊其他的一个值就可以了。那下面我还想去看另外一个值，比如说，我想去看一下全国降水的一个指数。对于这个指标，我们也可以给它就是画出来吧。画出来发现一个结果，就是说，对于全国降水指数啊，确实值是有的，但是没那么多。但是啊，在近期的时候，我们的一个降雨指数也没有统计啊。现在这个也是存在一个确实值啊，它这个 NRI 啊，就是指的是毫米每年的一个指标。
那这里啊，就是告诉大家了啊，咱们全国交易指数在这个2022年之后啊，它就已经是没有发生一个报告了。那现在啊，就是说，我现在想再来整体的统计一下我数据的一个完整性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想看啊，就是说，在咱们那个每周啊，它的一个数据的完整性是长什么样子呢？那这里啊，就是我现在要统计的，就是说，对于我所有的一个指标，咱们现在还有55个指标。对于这55个指标来说呀，对于这个就是美洲啊这些国家来说，它的一个完整性是什么样的？那其实啊，打印出来结果就是说，对于美洲的这些国家来说啊，它数据的完整性还可以。就是说，有一些国家就是大部分时候，就是一小部分吧，它是些缺失的。但是呢，还有一部分啊，它的缺失值是比较少的。这样啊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也可以通过这样一个整体来看，来去看一下我们数据啊，在缺失值上分布的一个情况是长什么样子的。然后呢，当我们看完之后啊，其实比如说在这里，我发现了，就是说，咱们这里不有一些国家嘛，然后我想选择其中的一个国家，比如说，我就想把这个巴哈马拿出来，因为我觉得它缺失值是比较多的，就是倒数第二这个东西，里边啊这个白色比较多，所以说缺失值比较多啊，我就想看一下它在这些缺失值上的一个表现是长什么样子的。那这里啊，我就把它的一个值给它拿出来了，就是把它一些缺失值拿出来看一下，它都在哪些指标上是有缺失的。那这里打印出来指标，就是上面出来这些属性啊，都是它的一些缺失值。缺失值啊，我是都已经给它列出来了啊。这个就是说，我们可以抽查一下啊，抽查一个单变量，看一下它缺失值的一个情况是长什么样子的。然后呢，下面啊，就是说我们可以做一件事儿，就是可以探索一下区域之间的一个关系，看一下就是说这些缺失值的出现啊，跟不跟我的一个区域有关系。所以说啊，现在我就要用到这个东西了，就是我们刚才不是安装了这个库吗？这个库啊，它就会帮我们把这个地图给它画出来。在这里呢，我们需要指定好的，就是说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个区域，就然后在这个区域上指定出来某一个指标啊。我们看这里，我们是指定了就是一个农业对 GDP 因素的影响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因为说的是一个缺失值，然后所以说呢，我们现在画的是一个缺失值的指标。如果说大家就是不看缺失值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啊，就是去统计它不同的指标，然后看一下它的一个值，然后在这个地图上看一下，就是哪些国家啊，这个 GDP 的指标比较高，哪些比较低，也可以画这样一个图。那咱们啊，先来看一下它缺失值的一个情况，在这里啊，就是说我直接把这个地图函数拿过来了，然后呢，画了这样一个图，这个图表达的含义啊，我们来看。这块有个0.0到1.0，越深呢，就是表示着它缺失的一个值是一个越多的。然后现在呢，咱们就找一下，就是说哪些区域啊，它一个对 GDP 啊，就是说农业对 GDP 的影响，这个缺失值是最多的。现在我画出来这样一个图，其实这个图呢，我还可以给它放大。放大完之后啊，我们就可以在区域上，比如说，在这个区域上，我们可以看出来它的一个缺失值的一个情况。其实啊，就是说在这里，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国家名啊给它打印出来，这样呢，它就会显示出来在地图上哪些国家上，在这个指标上缺失值是比较严重的。我们也可以啊，通过这样一个邻里的关系来去进行观察。然后绿色呢，绿色就表示着有值吧。那其实也是呈现出来这样一种规律，就是说，在这个地图上，它是部分国家都是挨在一起的，它可能都统计了，另一部分呢，它可能都没有统计。这个啊，是给大家画了这样一个地图啊，就是啊，这有一个 WordJSON，这个 WordJSON 啊，到时候也会发给大家，就是地图的一个坐标值。然后呢，在这里啊，就是我们画了一下啊，对于某一个变量来说，在地图上看一下它跟邻里之间的一个关系。那下面啊，就是说我们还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对于其他的一个指标，比如说啊，现在我又指定了另外的一个指标，另外的一个指标它的一个缺失程度，我们也可以给它画出来。这里啊，就给大家演示了一下，就是说，在我们的一个地图上，我们可以通过一个邻里的关系统计一下，就是不同 region 在不同指标上的一个情况。我们在这里也可以不统计缺失值，也可以去看一下在某个指标上它的一个值的大小之间的关系。我们也可以指定值越大它越趋近于一，值越小越趋近于零，这个也都是我们可以自己进行一个指定的。好，那下面啊，我们要来再看一个图，就是说这里啊给大家画了好几个图，通过这些图啊，我们都可以去看一下，对于当前的一个指标它变化的一个情况。这里啊，我们还是就是
还是啊，统计了一下，就是说，对于这个时间的一个周期来说啊，这是下面是一个时间的周期，上面呢是我们的一个就是不同指标的一个变化的一个情况。在这里啊，就是说我们看了一下，就是我们的就是不同的变量在随着时间的一个推移的情况下，然后还有没有被收集？那可能啊有一些值，就是我们来看。这个值啊，就是值越高，就是说，对于某一个变量来说，哎呀，当前是有多少个国家在这个数据上是有值的。这个值颜色越浅，就是说，在当前这个时间戳，对于某一个属性越浅的，代表着，就是收集这个数据国家越少越深的，代表国家越多。在这里啊，我们也看出来，就是说，对于不同的一个特征来说，随着时间的一个变化呀，它被有多少个国家进行了一个统计。那这里我们也看出来，有些指标就是说，在刚开始几年，哎呀，统计这个指标的国家比较少。随着时间推移呢，统计这个指标国家就越来越多了，因为它的一个颜色啊是呈现出来了一个由浅到深的一个趋势。我们这样就可以通过这样一个由浅到深的一个趋势啊，来去判断一下对于每一个变量啊，不同的国家对它的一个重视程度，随着这样的一个时间的推移。比如说，随着时间推移，对于某一个指标来说，它是被越来越重视了吧？因为越往后啊，统计的该指标的一个国家啊，就是越多了，就意味着咱们这个国家越来越重视这个指标。那有些指标也正好相反吧，随着时间推移啊，它可能就是不那么重视了。通过这个热度图啊，我们就可以看出来，对于某些指标来说啊，咱们国家对它的一个重视程度是长什么样子的。下面啊，就是说，我们在了解这个数据的时候啊，我们需要对数据整体有了解，我需要对数据啊单变量进行了解。咱们啊，还是要做这个 profiling 这个东西。profiling 啊，咱们上节课也跟大家说过了啊。这里其实有一些咱们的一个 question 啊，就是说我们每一个变量对最终结果都产生多大影响呢？那其实啊，我们可以用这样一个东西。还有一个库啊，就是给大家推荐一下吧，有就是一个 pivot 一个 table js，在这里啊，就是说我们可以在这个浏览器当中啊画一下这个图，但是我是觉着啊这个图反正我自己不太喜欢用啊，大家如果说感兴趣的话，我们也可以自己的去用尝试一下这个库，然后找一下这个库的教程，这里啊咱们就不花时间给大家说了，只是推荐一下，我们有一个库啊叫做一个 pivot table js，可以在咱们的这个 notebook 当中啊，就是自己选择的画一些图表，像是一个小软件似的。咱们来说啊，这个 profiling 就是我们用 pandas profiling 里边，然后我们对我们的一个报表进行一个 report，通过这个 report 啊，我们就可以看出来，单变量自己的一个分布的规则，以及呢不同变量之间的一个关系啊，它是长什么样子的。在这里呢，我们打印出来一个值，哎呀，现在一共是有56个变量，因为我去掉了一些就是缺失值比较多的吧，然后一共有199个观察，因为咱们有199个国家嘛，然后所有的一个缺失值是长什么样，total 的一个 size，然后在数值上我们有30个是数值类型的，然后有25个是要被 reject 的，reject 啊，就是说它可能呈现出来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正相关性。然后呢，对于每一个变量，因为咱们也没有详细的去说每一个变量都一个指标，咱们就来大致的来浏览一下吧。它就会告你了，哎呀，它有些值是不是大部分都是零值呢？或者说有一些缺失值，或者说有一些啊相关系数太高了，要让我们进行一个去掉的。在这里啊，我们就是得筛选一下了。对于60多个特征啊，无论你要怎么进行分析，我们是就是现在从量上来说有些多，我们可以去掉一些。去掉哪些呢？这些 reject 的吧，就是说比较相关的，我们可以去掉吧。这些啊，都是我们候选的一些可以去掉的一些值。我们来看 reject 的值啊，是有特别多的吧，而且相关系数来说都是比较大的吧。还有呢，就是说啊，有一些指标它都是一个常数值，它也会要求我们进行一个去掉的，给我们这样一个提示。到时候呢，大家把数据拿回去之后啊，感兴趣的可以一个一个的去分析一下这个指标啊，看一下它们为什么相关，或者说这些指标我们可以再给它重新的利用一下。下面啊，就是一些 variables，对于每一个变量啊，因为咱没有详细的去说啊，我们就可以看一下每一个变量之间呈现出来的一个因素。通过单变量因素啊，我们也可以分析得出来一些结果吧。因为在这里啊，就是我们要做一个 EDA 一个探索性数据分析啊。咱们的课程啊，就是给大家来讲这样一个模板。然后呢，之后啊，大家把真实数据拿来之后啊，自己再对我们自己的数据啊进行一个分析就行了啊。我现在主要给大家讲的就是这样一个流程啊，是长什么样子的。通过流程，我们该怎么去做？因为这个数据啊，之后大家也不可能去实际当中去用到。关于具体的一个指标啊，咱们也就不分析了，咱们就来简单的看一下。
对于每一个指标来说啊，我们是不是都得出来了它的一个均值、最大值、最小值以及 zeros 值是有多少？那这里我们就可以一个一个的去看了啊，咱们就不带大家一个去浏览了，因为这个比较花时间。然后 reject 啊，大家来看一下，就是相关系数比较高，我们可以给它进行一个去掉，它都给咱们画出来了。这个啊，跟咱们上节课讲的那个红黄牌啊都是类似的，所以说我们就不一个去看了，直接就是一扫而过吧，让大家知道啊有这样一个报表就可以了。等你自己啊数据真正来的时候，我们再把这个报表产生出来的时候啊，我们就得一个一个详细的去看啊，报表当中啊，每一颗指标都表达一层什么样的含义了。